后来继续来看国内市占率高达7成的输液大厂英丰化学公司，因为严重来违反着 GMP， 也就是良好作业规范这个状况，互命令关厂。结果使得病院，包括手术、包括住院，拢爱用到的大包装的生理食盐水大欠货，恐惊会影响到开刀房的运作，甲病患的权益。生理食盐水是病院做手术西药剂住院的必需品。最近国内的输液大厂英丰化学共查出3项违规，严重违反 GMP， 互强制关厂。因生产袂少1公升以上的大包装产品，占市场到7成。即马关厂有真侪病院的输液用品库存拢咧惊欠货。库存的使用量大概正常的话，大概还有1周的时间左右啊。目前的话，我们就只能说，第一个就是说，那我们就先找其他的。点滴的一个制造商，但是他们大部分都不是生产大包装的。上一周我们还说跟开刀房就是给他们一些试用，那目前他们也是勉强可以接受的。不管是大细间病院用量多也是少，拢受到影响。参像新光病院摕来换药啊用的细包装食盐水纯水，敢若剩1礼拜的量。若开刀房检查适用的大包装，剩2-3礼拜库存。输液欠货，开刀住院的病人恐惊会受到上大影响。食药署强调。正常的情形，食盐水的库存会当用到6月，会征求专案输入制作，也是找替代的药品。今仔日嘛，找业者来开会，要讨论增加产能。因为你要符合规范，你从你的原料的选用到工厂生产线的一个增加。这个都需要时间的，至少要1-2个月以上的时间。病院嘛表示，除了食盐水，连葡萄糖嘛有欠货危机，输液库存紧张，互住院开刀的病人影响是上大声。要安怎把这个坑补起来，是药师即马上要紧的代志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